日本語表現 vs2026 年の香港ポップスで使う広東語。笑い物、笑柄。神經病是神經病，為各位日日可充當笑柄。それぞれ、各自。靈魂若注定愛上瀟灑的飛翔，願別後各自廝守。ごめんありがとうさよなら。自分で親身。親身欣賞天際每處的雨來，周身與世內逃避花信之戀，隨着我的心去説。のおかげで多得。又似蘇眉，又似知己，交流從沒有避忌，無言地講義氣，只與我多得你。悪い、差。遇上最差的人，最差的人，最多天塌地震，兌換敗眼內浮沉，再沒法就是我太笨。